老人已经被困在楼梯间35年，这里每天都在重复循环。新的一天一到，物资就会更新。他每天靠吃拉面、喝肥宅快乐水活下去。身后堆满了垃圾。与老人截然不同的是另一个被困的男子，他通过收集物资，用矿泉水瓶搭建了一个简易浴室，墙上的镜子则是指甲钳拼成的。洗漱完，他就会戴上耳机，开始在无尽循环的楼梯间里跑。这一切是怎么回事？还得从35年前的那天说起。胡子与哥哥十分落魄，二人靠盗取他人钱财过活。彼时，年轻的胡子还没长胡子，他忍不住向警察招供。于是，兄弟二人的罪行被一位警探发现，兄弟俩趁乱逃进楼梯间，对方也追了上来。过程中，警探打伤了哥哥的腿。就在双方僵持时，一阵巨大的爆炸声传来。兄弟俩这下逃不掉了，于是警探便逼着二人跟他回警局。但他发现一楼的门竟然被反锁，并且在一楼之下竟然还有许多层楼梯。他们往下走，竟然来到了9楼。于是警探用枪威胁兄弟二人不要动，他开始不停往下走，每层楼的门都打不开。最终警探竟然诡异的从兄弟俩上方的楼层出现，这下三个人都被吓懵了。他们以为是太过紧张产生的幻觉，警探为了再次证实是幻觉，他又跑了一趟，可最后还是回到原点。他从一楼将钥匙扔下去，不一会儿钥匙从上方掉了下来。他们这才意识到自己已被困住，暂时无法逃离。可中枪的哥哥身体越来越虚弱，幸好这里有一台自动贩卖机。胡子赶紧冲洗哥哥的伤口，给他喂下止疼药，但总找不到出口。在长时间的耽误下，哥哥还是因为失血过多去世了。与此同时，不知道被困了多久的警探发现自动贩卖机的东西到点都会多出新的一波物资，他明白这下出不去了。他们不会饿死，不会病死，只会活活老死。一转眼，警探已经变成了胡子花白的老头，他每天靠着泡面过活，已经无法走路。而胡子也成长了，不再是以前懦弱的弟弟，他学会了规划物资，给自己创造自律的生活。每天他都会带着警探一起向已经变成白骨的哥哥报道。墙壁被警探画满了图案，他不停念着一串名字，突然想起来什么，大喊给胡子讲了一个故事。这是一条无尽循环的公路，只要开上去，无论你往哪儿走都会回到原地。老人已经在此地被困35年，他的车厢里堆满了食物残渣，开车经过的路上也全是垃圾。一旁的老伴指甲已经又长又黑，头发也只有稀疏几根。不同于老人，同样被困在公路的男人就活得十分自律。他用从加油站收来的物资搭建了一个简易帐篷，纸巾堆放整齐，他会摘仙人掌来补充维生素。吃饱后就戴上耳机，放一首激昂的歌曲，开始户外运动。原本分开的几人是一家人，35年前他们正在家里收拾着行李，打算去往海边游玩。而男人小兰也曾有个妹妹，一行人准备出发。妈妈叮嘱小兰带上妹妹的备用吸入器，因为她有哮喘。可男孩被父亲的电话打岔，忘了此事。路上继父给女孩喝了会导致过敏的柠檬汁，哮喘开始发作，可粗心的继父却踩烂了药瓶。小兰也忘了带备用吸入器，于是妈妈决定原路返回给女儿拿药。路上一阵巨大的爆炸声传来，从这之后车辆就算一直直行也找不到出口。无奈之下，他们只好先去加油站求助，可这里空无一人，他们只好再重复走一次路，可每次都只会路过同一块招牌。女孩已经快要不能呼吸，她变得虚弱晕了过去。继父决定横穿草丛寻找可以救援的人，可是女儿已经快要不行。崩溃的母亲决定自己开车找出口，她不停拍打着脸想让自己变得清醒，可是无论开了多久都是一样的结果。她一直开到深夜12点，但这里的天还是那么明亮，仿佛没有时间的流动。最终她来到加油站，精神变得恍惚，而继父终于出现，她也没能走出去。时间一晃，35年过去了，继父早已变成白发老头，而小兰也长大。这天继父与小兰用妹妹的玩偶相约见面，母亲已经离世，二人一起把尸体埋下。此时继父却突然头痛起来，他瘫倒在地，感受到自己大限将至，突然大量的回忆涌入脑袋，他即将揭晓这一循环的秘密。继父告诉小兰，自己在小时候也曾经历过一次循环，一同划船的好友因为意外身亡，他则与老师一起在竹筏上飘荡了35年。而在循环里的他们都不是真实世界的人，他们是现实的替代版本。真实的人很快乐，而他们则像人的执念一般被困在无尽地狱。继父警告小兰，若不想重复陷入循环，就别上之后出现的警车。说完便咽气了。可是小兰急于走出循环，不久后她真的看到了一辆警车。想起继父的话，在痛苦的挣扎之后她上车了。一瞬间小兰便失忆，按照本子上的指示，她换上了车里的警服，剪掉头发，变成了上一个故事里的警探。男人犹豫着要不要按下按钮，这个电梯可以帮助他逃出被困了35年的空间，可后果是他会陷入下一个循环。胡子痛苦极了，试图分散自己的注意力，甚至拿起了枪想要了结自己的性命，可35年重复的生活已经让他痛苦不堪。
他只想逃出去。最终胡子还是没有听前人的劝阻，按下了电梯。进入电梯的瞬间，胡子就失忆了。他按本子上的指示，准备化身服务员迎接一对新婚夫妇。他穿好制服，戴上帽子，变成了卡尔。电梯门一开，果然一对夫妇走进。卡尔帮男人提着背包，他按指示放出一只蜜蜂，随后将背包扔在地上。男人在捡包时不小心被蜜蜂蛰伤，他刚好对蜜蜂过敏，而抗过敏药已被卡尔砸碎。这时一阵巨大的爆炸声响起，这三个人陷入了新的35年循环中。原来曾与胡子一起被困楼梯间的警探，正是幼时就经历过公路循环的小兰。他没有听继父的劝阻，坐上了警车，变成警探，落入下一个循环。在临死前，他回忆起了一切，于是警告胡子不要像他一样，等到老死时只有无尽的后悔。他让胡子千万别上电梯，之后就撒手人寰。果然封闭的楼梯间莫名地出现了一部电梯，胡子看着他陷入了纠结中。他最终还是没能抵挡住诱惑，和下一对夫妇陷入了酒店楼层的循环中。其实所有被困在时间循环的人都不是真实的他们，这些永远都走不出的空间更像是真实生活中人们内心难以解开的心结。现实中小兰一家早已从另一个路口开出，她和妹妹愉快地玩耍。长大后的她经历了毕业，好友成群，也拥有了自己的家庭。可是一天她发现妻子出轨，一怒之下就枪杀了情夫，最终被关进监狱整整35年。出狱时已是孤苦伶仃一人，而继父则因为弄坏了女儿的吸入器与妻子大吵起来。消沉的他在酒吧借酒浇愁，结果惹怒其他人被打成重伤，之后他就整日酗酒，最终不堪重负自杀身亡。或许当年的那个意外正是自己最想逃避的心结。胡子则在被拘留后改过自新，他努力学习，遇到了心爱的那个人，组建了美满的家庭。可在酒店摔坏客人的物品成为现实世界中他的心结，他将被困其中直至生命的尽头。生活中有太多遗憾和过错，我们要做的不是一直逃避他们被活活困住，而是要直面这些错误，这样才不会陷入自我的循环中。我是老马，记得点赞评论关注我，评论区与你畅聊。